驶后，前往右侧匝道至市民大道、万华，然后保持右侧。行驶右侧匝道，前往市民大道、万华，然后保持右侧。保持右侧至市民大道高架道路，前往市民大道、新店。保持左侧至市民大道高架道路，前往市民大道、洛阳停车场。保持左侧至市民大道高架道路，前往忠孝桥、市民大道高架桥。